春溪，唐·崔涂。水流花谢两无情，送尽东风过楚城。蝴蝶梦中家万里，子规枝上月三更。故园书洞经年绝，华发春为满径生。自是不归归便得，五湖烟景有谁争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溪水流走，花儿凋零，这是多么无情啊。正是这无情的时节，我送着最后一缕春风过了楚城。往事如梦，离家万里，醒来时正值夜里三更时分，树枝上杜鹃在凄厉的啼叫，家乡的来信常年断绝，春天万物萌生，镜中的我却已是满头白发了。我现在是因为自己抱负未展而不愿归去，我要归去时自然就归去了，五湖的风景又有谁来与我争抢呢？